我找啊，他在。你有什么事儿吗？我来缴房租。钱钱钱钱。您给我就行了，是吧，宝贝？宝贝。没想到啊，住这么小个房子还能是个房东。嗯，我最爱的味道。你看过吗？这又不是你的。怎么不是我的？在我手上就是我的，我说要钱的时候他就出现了，这就是和我有缘分。哼，你这算入室抢劫吗？你干什么？有安眠药吗？啊，什么？我不住了，我想死。你也想死？我在等治疗师找，只要他一睡着，到了我一天中精神最好的时候。我们出去玩吧。现在。这就是我的注定。原来这才是我生命的最后时刻。感谢上天，不用我自己动手了。